这车来车往的，肯定这都是赶着回家过年呢，跟我一样啊、哦，咱出城了回家，阳光多好，今天特别快啊，到家了，车挺少，这面大红灯笼高高挂，看看咱这个春联贴的怎么样，多喜庆啊！现在就有放鞭炮的了，双响子，听着鞭炮声啊，咱这个是双响子，真有年味儿。给大家看看，我家这个仓房没有门，这个没贴上啊，真有啊。爸，过年好。这炒啥呢？蒜苔炒肉。哎呦天哪！哎，炒的挺好，挺好。妈，过年好。给大家看一看，我妈我爸这个忙活一早上准备的这个东西，这个是实蛋，我这才发现啊，大家看一看，转桌呀、啊，这是，你看一看。哎妈呀，这家伙今年整个转桌了，给大家看一看啊，咱这个东西，这个是咱东北的大凉菜，然后这个是里头有一个苦肠，有肥肠，还有肝儿、肝乎啥的啊，这是大猪蹄子，嚯。这家伙你看看这汤汁儿，这胶原蛋白可是真是嘎嘎足啊。嗯，还有小鸡儿，小笨鸡儿，这个是咱们的这个代购的酱楼红肠，还有一盘花生米，这个是炒肺子，青椒炒肺子。嗯，这个大虾现在出现点问题，这个脑袋黑了，但是也不耽误吃啊，咱就吃这个地儿啊。嗯，你看我妈多会说，黑脑袋虾是吧？完了妈，你今年本命年，我这个没有时间给你买那红衣服，你买了？哎呀妈呀，我本来要给你买那个红衣服来着。我妈今年73了，又长了一岁，属虎的。我妈本命年今天，啊，我这想着想着一直没到着功夫去呀、啊。我看看我妈自己买的，你说真赖我，我这想着想着就是没有时间去啊。我今天上商场买，也没时间。你说，啊，在这儿呢。哎呀，哎呀天。这是咋还有红手套呢？我看，都是红的是吧？嗯，我妈属虎的，今年本命年。嗯，哎呀，这一身红，嗯，挺漂亮的。骗啥？啊，这是红线衣、红线裤，下个本命年给你买啊。嗯，对，下个本命年给你买。那肯定能啊！乡间小道，我哥没贴对联呢，我去看看去，帮他贴对联去。咱东北啊，现在还是保留了这个贴春联这么一个传统的习俗。这福字还有钻呢，你看，南方小伙伴贴挂签吗？就是说福字啊，一般也都贴，我感觉南北没有什么差异，像春联啊。但是这个挂签，大家那里贴吗？以前我哥就会抠这个，我家以前那时候根本就买不起。哎，我哥拿那个刻刀，刀子都是自己整的，用那个洋钉，然后打扁了，然后又拿着那个锯条，之后呢，就是买的是咱们这个红纸自己刻。那时候我感觉我哥特别厉害，就是说啥都会感觉。这酱子啊，我跟你说，咱要是贴晚了就冻上了，多好！贴对联都五啊！哎呀，咱这个都是现成的这个酱子，省这玩意儿省事，现成的不用再打了。你像我妈还自己打酱子，咱春联一贴啊，这个年味儿马上就上来了啊！没事，一会儿给大家回去看一眼啊，咱这个东西走啊，给大家看一看咱这个今天买回来的啊。这个是地毯红，这个有24米啊，这家伙一崩开，这整个这个路面就都红了，特别漂亮啊。我家这块是都6环以外了，说呀、啊、这个炮上随便放啊。你看一看这面邻居家都已经放上了。哎呦天哪，家伙该吃饭了，这贴完地帘是不是赶紧回来？这个是咱中午放的啊，这个是3年响，这个是看一看这个现在放的那个，就是这种小的，就是说这挺响。哎呦，买了这个爷爷辈的啊，看看这个，这家狠呐、啊，这家老大了，老粗了、啊，你看看这个是3.5块一个。这小的是2块，又买了一个这个大花，这个大花120块钱，这个说可漂亮了嘛，正好给我妈看一看，今年就想让我妈高兴高兴。妈，今年是本命年啊，属虎的嘛，又买了3个小花，然后我同学家赠了一个，该吃饭了，咱这个拿两个过去。中午一般都放的少，这邻居家先都放上了，这家得远点。哎呦我天哪，放鞭炮喽！哈哈，这个也挺长，咱在这头放一个双响子，随后就能把它崩着。这家伙老猛了，这个。新年快乐！哎呦我天哪！鞭炮一响，对联一贴，咱进屋吃饭喽，过年喽！这家伙整这么老一桌了，我的天哪！我爸说啊，这个本来想整8个，整爆了。那这是多少个呀？14个。咱这个菜啊，嘎嘎的，14个菜啊！我妈这一早上呢，就这么忙活呀，终于吃上饭了啊！新年快乐，干杯！今年咱这个桌子终于用上了啊，这个还是我记着
我那个在这个服装店卖的比较好的时候，然后买的这个桌子，后来就没用上，你知道吧？这两年疫情就没用上，尝尝我爸我妈炒的这个菜。可以可以，看我妈眼睛盯着菜，手里还拿着这啥鸡翅尖啊？哎呀，大嘴，这家伙你看看，这我妈这家伙没少吃啊啊，这东西没少吃啊。转的这个挺方便啊，你看我妈，我跟你说，我妈的气势拿捏的嘎嘎的，兰花指拿着咱这个鸡翅这边选着菜。哎，新的一年啊，真的我感觉特别开心。祝大家在新的一年里平平安安，万事如意，身体健康，吉祥如意。